我们要进行一个每一个新生下队之后都要做的一件事情——物品点验。我们队内说，设为的违法违禁的物品是不允许个人携带的。同样的，手机也会上交上来。如果说在规定使用时间以外，大家要使用手机解决什么事情，或者说个人有什么私事的话，可以向我们的指导员进行申请。我们指导员会把手机给你们，让你们进行解决。明白了吗？明白，明白。像一些什么电子产品呀，吃的呀，娃娃呀，必须得有娃娃。和生活无关的东西，和生活无关的东西有的话自己先自觉拿出来。吃的也不行，吃的也不行。我啥也没带呀。糖也不行吗？最好自己拿出来，不要让我一个个去翻，一个个去点。我有点低血糖，我们医务室有葡萄糖，给你打一针，替你全安排好了。你低血糖，你犯的时候没关系，你跟班长讲，班长安排人去给你拿。老干妈应该不算吧？你当老干妈干嘛？我这个口味更好吃，说实话。他晚上吧，干吃老干妈，喝点水就当汤了。是我们队会亏待你吗？连老干妈都不给你准备。没想到这边伙食这么好，但这个味道确实不错。其他人没有吗？确定没有违禁物品？没有，我们都是严格要求自己。来，自己翻一下。干嘛？你还留着呀？你还留一个呀？不是，我没看见。哎呦，我啥也没有。教官问个问题呗。我这给我搞不自信什么问题？你说。采耳工具不算。采耳工具，你还过来采耳啊？这是属于他自己的小爱好了。对，他自己有自己小癖好。没事儿，给兄弟们采个耳。对。那感谢。我觉得可以。我看一下。太尖太细，属于危险产品。毛毛也没用，里面有尖的东西。膝盖不好吗？还带着护膝？对，我膝盖不好。你们的手机？现在就交呀？立马交上来。回一条，给家人报个平安就交啊。没事儿，晚上有时间给大家报平安。哎，对，什么？哇，辣酒店。哎呦，真假啊？辣酒店。你这演技啊！不是忘酒店了吗？撒谎，性质特恶劣。不是，忘酒店是另外一个。哎呦，还有2个，有俩。有俩属于。然后这边就是中午的话，然后一会儿大家就先休息一下。好。大概是2点半左右，然后我们要起来进行出操。咱们这个钟怎么没有钟啊？没有钟表啊？我会来叫你们的。然后起床的话，外面也会吹哨，有什么事情我会过来通知大家。所以说这个大家不用担心。然后中午大家就自己先休息一下，迎接好下午的训练。是。好。咱们就不把被子打开了。我想知道把这个被我要怎么放一下，我不会碰到它。就睡下半段呗，咱就这样睡。对，咱们集体都这么睡。正好有任务就坐起来就走。咱们睡觉的时候，咱就放桌子上的呗。哇，塞一套。咱就说必须得休闲。休闲一会儿啊。咱们先放他那儿吧。落一下。行。哎，你给我压坏，你自己那儿。先落一下呗。不能给我压坏吧？不能，落一下。晚安。午安。这床舒服吗？舒服。汉哥是有床就行了，有块地儿就行，能让他躺会儿就行了。我感觉不
不是很自在的感觉。熄灯，熄灯。对，没熄灯。哎呦，熄灯还是很舒服的。那大家都歇吧，哥哥们歇吧。不是这个，没有手机太难受了吧？我一般得听点相声，我才能。我睡了吗？啊，来两段，来两段，来两段。老秦，什么玩意儿啊？给我们表点小才艺、小节目什么的，整一小花活，叫小范，来睡个6。这么睡是有点冷哈。我也觉得有点冷。这我早照下来这张，你这么往这边一瞅，是不是挺吓人的？老吓人了。从你那角度，从我这边往那边看，老吓人了。这样我跟他们不一样了。他给你做，你说我害怕啊！太帅了，看着你睡，看着你睡，但是还有打呼噜的不？我不打。那谁知道啊？哎呦我，你真吓人！呀呀，快睡，你得不困呐！睡一会儿。我都不记得这件事了，我感觉我站在上面1秒钟就过去了。我没听着。小袁和老秦，他们俩其中一个，不可能，我秦小贤这辈子也不会打呼噜，应该是张家元打的呼噜。我们这里面岁数最小的人开始打呼噜，真的是让我很意外。我是有的时候会打呼噜，我特别累的时候会打呼噜。我没有音轨，我们把你们单音的音轨来。那打呼噜就打呼噜，这很千万不要，就是偷摸的，嘘。行，风大了停，让他好好丢丢人。不可能，我秦小贤这辈子也不会打呼噜，睡觉这么大，张家元打的呼噜，风大了停，让他好好丢丢人，好好丢丢人，好好丢丢人，好好丢丢人。